介绍那个路线保养的，我相信这段话应该会造成口音有点困扰。好，欢迎来到那个全宇宙最庞大的 NGO 组织 GDP， 然后就大家知道里面有一个很神秘的组织，就是直播团队，所以这个口译组那个英文在上面，英文在上面，对，叫东明正影折后民主阵线。然后我今天要再特别感谢 Apple T 跟歌秀还有大飞跟我们长期合作的情绪论坛。事情不是这样子的，就有一天害怕说，素线可以来 GDP 上面直播嘛？然后李明就很自豪说，绝对没有问题，我们这社域最强大的直播团队绝对没有问题。然后中央网队超强大的，所以绝对没有问题。然后方总结果呢？我们就是规划了一个强大的直播方式，而且还算频道双语输出，还高画质这样。然后结果一来，时间到了，直播嘞，然后开网在干嘛？直播嘞，好，发生什么事呢？因为网络出不去啊。然后就说，我还是拼命的测的时候，发现 David， 然后跟他讲一下，各位听众不好意思，那个有线网就是有线网络连不出去，是什么问题？然后我们就脸都黑了。好，怎么办呢？有线网出去总是 WiFi 不出得去吧？就还是 TNP 出不去，还是 TNP 出不去，这是我们直播最重要的一个频道，但出不去，所以事实证明，坚持网络中立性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。好，这时候传来一个消息，阿三网络出得去，阿三网出得去，阿三是什么？大家记得这个图吗？下面有一只，没有阿三在这边。大家记不记得，就是立法院整个八项，对，八项，很神秘的八项。他没有网络哎，这时候我们强大的线路组就马上开始接线，然后啪啪啪都连起来了。好，所以为什么昨天搞跟立法院一样？那我们就把它当立法院直播吧。成功了，对，这直播完成下面，就大家可以看，只剩下Bangtalk 的那个频道而已。然后我们从打出了最高时间打出了七个频道数据，然后分别是四个一场跟双语跟口译直播这样。好，那大家一定好奇到底怎么会看呢？就是其实最多收视的都是使用在360P 跟 480P 的大屏频道，然后其实浏览人数每个频道平均50人到200人，对吧？其实大家看到 480P 嘛，说会不知道新媒体为什么一直要花很多钱去打高画质，然后不愿意花钱给他的员工。好，重点来了，我们其实有打在那个门口补了一道墙，对，是墙后面有食物啦，所以这样可以到门口吃东西。然后新闻论坛又摆他的书，就是我们热烈的，就是肯定这本书，所以欢迎大家去阅读跟购买这样。然后今天走到了四本，所以当然就没了。好，然后再来，最后一页就是我们有个丸子，可能未来会开始。然后特别感谢今天协助直播的叭叭这些。还有一些协助的团队，尤其是今天的线路组，特别感谢David 跟 Polka。对，好，那我们还有就是出一个背包，对，在这里。好，我知道做背包可能没办法完全的达到开放媒体，但是至少可以让我们一直玩我们的制作。谢谢各位。欢迎大家跟他一起玩哦。然后我们引颈期盼着台湾人出现，来，请